台中台艺这个地区有种100多公顷的稻啊。台艺区农会呢特别举办儿童的体验营，唔但讲解台湾水圳甲生活伫水产中的动植物，嘛互囡仔做这个相关作物的食材，像讲蚵仔酥啦、饭丸等等，或者囡仔了解水产文化。台艺区农会和中华民国水建会协会连续3天举办农产水利文化和水产生态儿童体验营。整个营队的课程，除了让小朋友可以认识水资源以外，然后他们也可以了解实际上就是生活的生态，然后还有农田水利对实际上的影响。在活动当中，教囡仔熟悉台湾的水圳和生活在水产当中的动植物，嘛设计真侪关卡，让囡仔来破任务。水是对我们很重要的，然后如果污染水的话，我们的水就不能用了。然后很多植物都需要用到水，所以如果水没有的话，就没办法有吃的东西了。透过动手做，了解水产食物安怎变做好食的食材，让囡仔了解水产文化，珍惜每一项食材。我是李艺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，记得收看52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